2800块啊！你买 One Boy 给他，还是你带他去竹子湖？我还以为你说你把这个买下来。你要去买竹子湖、啊？买的，我买的是给我自己。你要买这个？我给你打电话跟爹爹请假。跟爹地请假说今天不回家了。什么鬼？什么？为什么要跟弟弟请假？歇工下面。请假，晚一个小时到啊。哦。突然间就被请。那不就请假吗？那也算请假。请假啊！怎么还？晚到了都要请假。